是吧？我就觉得，反正就是我如果真的是要谈恋爱什么的话，那应该就是会，就是几年后啊，或者不直播了，我会选择，就是我不会那种慢慢的不直播，或者是怎么怎么，就是那种渐渐退出。我要不直播，那我就一定是，大家我给大家宣布，我就不直播了。以后呢，我就自己去做其他的事情，跟直播会一点都不沾边那种，就完全的退出。到时候呢再去做自己想做的事情。扎心了扎心了，这有什么扎心啊，还早。还早着呢。你们这些人真是的，不是，放心，那个时候你们肯定不在了，肯定是怎么说呢，我陪伴你们比你们陪伴我要久，我是这样觉得。听我说这个很难受，为什么？哎，不是不在了不是不在了，就是说不看直播了的意思。我就是说到那一天肯定我也是不直播了呀，不是说不在了，说错了，我又没死干嘛。谢梨子，舍不得。你们在当下说出舍不得这种话我也很开心，因为这可能就是你们现在的真实想法，是吧？哪怕就是说以后想起来会觉得，哎，好搞笑，我之前还说过这种话，但是至少现在我觉得你应该是这样想的吧。为你对镜贴花花就够了，活在当下这份记忆是美好的就很好。我的情郎，我在他乡，我不热，空调开的16度，望着月亮。我一直都说能给你们带来一个美好的记忆就好了。不说了不说了，没有，至少我还小呢，才16岁，我至少还要播个10年吧至少还要播个十。